Hello， 哥哥大家好，我是 Steven Man。 柯南的世界观可以算是越来越庞大，每次看都不知道谁是好人谁是坏人。今天帮大家快速简单整理一下几个容易让人猜不透的角色，那我们影片马上开始。四良真纯好人，小兰的同学，赤井秀一的妹妹，也算是一个蛮会推理的侦探，会截拳道，跟小兰空手道功夫不相上下。赤井玛丽好人，赤井秀一跟四良真纯的妈妈，某次在英国被苦艾酒下 A 药后变小，之后就一直在寻找解药。赤井秀一好人，曾用朱心大的名字在黑衣组织里面当卧底，当时的代号是黑麦，实际上是 FBI 的探员，狙击能力超强，也被苦艾酒称为是银色子弹。后来诈死化名为大学生冲时髦，躲在工藤新一家。安室透好人，本名降谷林，也曾在黑衣组织里面当卧底，代号是波本，实际上是公安警察，到后面才知道他是好人。跟朱福警官、松田正平、秋元研二、伊达航四人为同期警察好友，观众通常会称其为警校五人组，但因为剧情需要都死光了，目前只剩下降谷林活着。当年好友朱福警官卧底在黑衣组织时，因为疑似被赤井秀一害死，所以安室透虽然是好人，但很堵拦赤井秀一，因此有时候会觉得降谷林的行为很像坏人。苦艾酒坏人，本名沙朗温雅德，通常会称呼他为贝尔摩德，擅长易容，之前同时扮演本人以及自己女儿克丽斯温雅德的身份，后来索性让本人挂掉，用女儿的身份继续活着。之所以可以维持年轻肉体，有网友猜测是有在服用优化后的 A 药，跟新一妈是好朋友，曾经被工藤新一和小兰救，所以虽然是坏人，但会在暗地里偷偷帮助新一和小兰。不喜欢灰原，目前不喜欢的原因不明。朱棣好人，小兰和原子的高中英语老师，真实身份是 FBI 的探员，同时也是赤井秀一的前女友。二十年前父亲被苦艾酒杀死，身份曝光后，时常会跟一个叫安德烈卡迈尔的 FBI 一起出场。水无林奈好人，本名本堂英海，日卖电视台记者，实际上是 CIA 谍报员，曾在黑衣组织当卧底，代号是基尔。在组织时因一次意外身份差点曝光，只得杀了自己老爸保身。常被组织怀疑他怪怪的，后来跟赤井秀一合演一出假死戏码，重新赢得组织信任。如果还是分不清楚，只要记得常出现的角色除了苦艾酒，其他都是好人，坏人的话大概都活不久，除了琴酒跟他的搭档。然后黑衣组织里面一堆卧底，搞不好未来会发现黑衣组织全部都是好人也说不定。好啦，您的赞助制作影片的原动力，喜欢我的频道欢迎订阅、按赞或留言跟讨论。我是 Steven Man， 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